下面打得蹦蹦跳跳，丢了统统抖起来，烦恼烦恼这才不烦。跟着健康管理教练的口号，一起做暖身操，活动筋骨。接下来做出动作的同时，还得考验一下大家的记忆力和反应。好，来九点钟，好啦，非常好，都记起来了吗？大家有没有紧张？红道老人福利基金会野乃 Color Walk 健走活动今年以勇敢不惧激发热情为主题，邀请健走大使曾宝仪与廖淑珍、曹东乡两位阿嬷一起为活动开启序幕。现年89岁曾是国小老师的廖淑珍阿嬷深知运动对健康的重要，所以退休后仍将生活安排得精彩丰富。79岁的曹东乡阿嬷则是红道南港社区据点服务的长辈，每天早上从汐止自己一个人坐将近半小时的公车到据点，已经维持5-6年。一个礼拜上一次芭蕾课，那瑜伽课呢？瑜伽差不多是每天的。每天。他手上的肌肉不是开玩笑。那我们想要看一下阿嬷的肌肉，你看这些线条。那些线条真的，你要呼应他们怎么起来做运动。反正每天要持续的做了，不要说今天做明天就不做，哎呀累了算了，这不行，一定要去。你知道，我觉得人啊，照一个运动定律来说，真的，如果你有试过推车的话，就知道，只要你推着它动起来，它可以一直持续的走很久。可是你停下来了，你想要再重新推它，真的就会有点困难，你要用更多的力气。我觉得阿嬷就是告诉我们，你就持续不断的动，然后能量会再生能量，能量会再生能量，你就不会觉得自己距离你年轻的时候的状态很遥远。因为他现在活的，我觉得可能跟40-50岁根本没差多少。我觉得他活得比我还充实的多。阿嬷，你都有一直在维持运动嘛，对不对？而且每年健走都有参加。而且持续的一直走，是不是也会找很多好朋友一起参加？有，我们也同里面的同事啊、朋友啊，一起走。好，那你有兴趣？为什么要带长辈一起出门来参加？锻炼我们的身体。OK。能我们的活力。让我们更加有活力，对不对？健走大使曾宝仪由爷爷奶奶一手带大，与他们有着深厚的感情，也让他从小就熟悉如何与长辈相处，希望透过这次的机会鼓励更多人维持运动习惯。而活动除了有5公里的勇脚里程，还有公益园游会与摸彩，欢迎民众惜老扶幼一起来参加。平常跟爷爷奶奶都做什么样子的休闲活动呢？就是我跟我爷爷奶奶做的最大的休闲活动就是去喝港式饮茶。我爷爷奶奶个人本身都有很喜欢的活动，当年他们还在的时候，我奶奶最喜欢去的就是菜市场，我爷爷最喜欢的就是呼朋引伴去按摩，按什么摩我就不知道了。然后呢，但是我爷爷呢，按摩完回来还会学一些功法哦，比方说他就会在家里教我们做一些什么甩手功啊。哦，甩手功听说是有效的。搓耳功啊，香功啊，然后每次做完就问我说香不香香不香，我觉得还好，这法油的味道很香。但是我后来意识到一件事情，就是如果要邀请家中的长辈动起来，其实要给他们很多复合式的理由，比方说我奶奶喜欢买东西，所以去逛菜市场对他来说就是最好的出门理由。像这一次我们的这个路跑活动，除了有健走之外，我们还有园游会，是，然后有很多活动，还有抽奖，然后可以大家一起走，这样子老长辈们就会来。这是最聪明的做法了，就老人家像我这种也是出门不会只做一件事，就是如果能够做很多不同的事情，就觉得好像一鱼两吃，猛拿减塞口，这个是最符合老人家的经济效益。我们厉害在哪里？我们跟一般的长辈活动不一样在哪里？不一样，当然就是因为我们除了有健走5公里之外，我们还有公益园游会，真的，我们有非常多的摊位会来赞助，还有很多公益团体，也有很多不同的活动，很多游戏让大家玩。健走也有3毫米，像这个 T 恤，今天我们大家都穿。我这料子很好哎，其实很舒服，而且呢，还有这个达阵的奖牌。这个真的是荣耀，这个我有收集呀、这对长辈们来说真的是很荣耀，如果能够在墙上一面一面这样挂起来，就跟你刚刚有提到，其实真的很多长辈可能会把这个活动视为一年努力的目标。
红道办理椰奶 Color Walk 今年已经来到第十年，累积20,000多人次参与。执行长李若琪表示，老化是必经的过程，只要愿意外出参与活动，持续运动，维持肌力，就可以延缓老化，迎向丰富健康的老后生活。十年走着走着，除了台北以外，其实我们也开始了走到了高雄跟屏东，都希望真的是打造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平台，让家中的年轻人可以带着长辈一年一度来到这样子的一个户外的空间，享受家庭的欢乐这样。那除了这件事情，我最近很常听到我的伙伴跟我说，哎，你知道吗？因为我们服务很多所谓独居的长辈，或者是就是他可能家中子女平常没有跟他同住的长辈，或者是他可能稍微有一点点失能，就是他可能需要我们的居家服务进入。他们告诉我一件事情，很多的长辈把一年一度这个活动视为他的生活目标，因为他想要参加健走的活动，所以在平常我们提供服务的过程当中，他们就会开始在家里面做很多居家趣味运动。当他可以提升他自己的肌力之后，他才有机会真的跟着我们的志工或我们的照顾秘书陪着他一起来完成5公里这样子的一个健走活动。所以我想一个好的活动真的可以让长辈走出来，让家里面的人陪着他，也可以让很多的志工，很多的关心这些长辈的人有机会陪着他们一起做他们人生很有目标的一件事情。红道椰奶 Color Walk 健走活动台北场将于5月27号在台北市大家和平公园举办，即日起至3月31号开放报名，邀请有兴趣的民众相约一起来参加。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